在我生命最美好的季节，我的双眼突然失明了，只有母亲的一双手带给我一点安慰。生活真的很残酷，我的人生刚要开始，好像就已经结束了。在医治眼睛的过程中，我的身体曾经两度瘫痪，继父也与我们脱离了关系，剩下母亲独自的照顾我。我的情绪极度低落，几次都想结束自己的生命。你看那个女的好胖啊，看到了。天哪，她这么胖，我都不好意思出来的。如果是就是我听别人说她眼睛看不到呢，好可怜哦。是啊，但是这么的可怕。嗯，真可怕。起初神创造天地，地是空虚混沌，渊面黑暗。直到有一天，我在收音机中听到一个信息，它就像一道光一样照进了我的生命，拯救了我的灵魂。我看到了希望，重获新生。我里面不再恐惧，不再害怕，不在乎别人的嘲笑。造物主赐给了我一份独特的爱，没有什么能使我与这份爱隔绝。生命、气息、盼望、永恒，寻找就能寻见。